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You， 今天来介绍如何拿 GTA 线上模式隐藏套装埃普西龙袍服。埃普西龙是什么呢？具体来说，是一个影射现实中真的存在的教派。当你闲着没事看游戏中的电视节目时，也可以看到埃普西龙的广告。不过教派本身的戏份不多，剧情模式中麦克可以透过一个支线任务取得相同的套装，而线上模式就没什么戏份，只有在电影十个道具的任务有机会出现，还有在最近短暂旅程的过场动画中出现。看来阿信也懂不要惹毛宗教。最大的特征就是嘴边老是挂着日高基辅龙。这个套装拿取方式很单纯，首先进入夜总会自己的或其他玩家的接可，然后到一楼舞池右边进去。有一间厕所，不知为何厕所里会有警卫，而且还可以给他小费，每次给1元。那么就连按键盘的一或是手把的右键，不断塞小费给他。给12次时，左下角会出现寻求真理，但这只是开始，注意只能给现金，钱都在银行里的话不行，要先领一些出来。不过总共只需要577元。也就是说，要给577次。到157次时，左下角会出现探索真理。这给小费的过程，显然就是探索真理的苦行，真是太有意义了。继续给。给到577次时，左下角就会出现背负真理，这样就算完成了。注意，系统不会提醒你已经拿到套装了，你也可以继续给小费，只是不会再有新东西。因此看到背负真理就可以去衣柜看看了。到夜总会的办公室就有更衣间可以让你看衣服了。衣服的位置在套装。特殊埃普西龙袍服，这样一来，各位也能成为称职的埃普西龙教徒了哦。要注意的是，这个任务必须一次完成，隔一段时间之后就必须从头再给577次。此外，如果你有第二角色的话，解完第一个之后，也可以立刻换角色去解，这样可以只花1元就解锁衣服。不过拖太久就会重置哦。有任何问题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那么觉得这个影片很有用，想看更多类似影片的话，别忘了订阅加小铃铛，才能第一时间收到影片通知哦。那么今天就到这里了，下次再会。